我当初最有可能结婚的是，就是想要结婚的是萧小姐。你现在没有女朋友？没有。单身多久啊？快两年。两个月而已吧。快两年。不知道是因为疫情还是因为空窗，把咱们阿东都给闷坏了。28号凌晨半夜睡不着觉，那就和朋友一起开直播，玩起真心话大冒险。凯凯最喜欢的前任是谁？弄到自己了吧？最喜欢吗？的前任是？对对对，这个配乐应该换一个沉重一点。哎，你会不会谈什么旧爱还是罪名？我觉得我觉得公司没有把我给杀了。哎，你看我经纪人来了，来了来了，你刚刚又讲了什么？没事没事，还没讲。好好，不然这里跳过。没事，我可以回答，因为这是说好的，就没关系啊，真的。哇，其实你会选的，爱玩嘛。好，来来来来来 ，OK， 好，我交往的每一个都是我承认的每一个都是我很爱的，对。但如果要说到最爱的话呢，我会说，我当初最有可能结婚的是，就是想要结婚的是萧小姐，但是呢。后面过了那么多年，因为每一段时间过的过程跟心理成长都不一样，但是目前为止，我觉得最喜欢的是李小姐。这样，耶、yeah, ！恭喜李小姐拔得头筹。说起阿东爱李小姐有多深，这就留给读者们去想一想，看一看。免费的宣传就代表阿东的心。唱李宇春的歌吗？阿东。爱里面的成分有多少比例是对的？反正说来就来哦。你在等的那个人，投入是否也一样深？是我还不够好，不够好，所以他不愿承认。哦哦哦哦哦，我喜欢，我喜欢你。哇，怎么你这你这还好先？现在柯震东是可以开启这种玩笑的，我吗？我是完全无所谓。哦哦哦哦哦，压抑不是秘密。娱乐动新闻。那你过去有吃过回头草的经验吗？爸爸。